这不是一个别墅，但是呢，我觉得啊，就凭它的单层面积170个平方，足以令咱们平时看的大部分别墅都得为之汗颜。咱们平时看的很多联排别墅啊，什么叠拼啊、双拼啊，很多单层面积啊也就100左右。咱们今天看这个单层面积足足达到了170个平方，而且人家仅仅是一个洋房的底悦。这个房子上升面积只有384个平方，但是足足做了3层，它相当于把地下室呢又凭空隔出一层来，所以说呢，使用面积的话，应该达到了500来个平方，应该还是有啊。每一层170乘以3嘛，啊，500来个平方应该还是有。这里呢是咱们阳台，真正咱们对应的客厅的阳台，然后从咱们这个阳台出来以后，这里做了一个小的茶室。这个房子还是非常敞亮的，而且采光非常舒服。咱们下午大概3点的时间，这个太阳从前方斜洒过来，非常非常舒服。而且呢，您这个小花园啊，这个园林做的还是非常舒服，完全就是把它当做一个别墅来对待的啊。大家看一下这里，什么假山呐、锦鲤池啊，然后种了很多这种树木吧，包括这里竟然还有荷花。夏天的话，这个小院子啊还是非常非常漂亮的。这个花园呢不小，应该有300来个平方，它是一个 U 型的，它是一个端户，所以说呢，咱们还是有侧花园的。咱们过来看这边啊，这个花园打造的还是非常有意境的啊，尤其是咱们这个后花园。咱们这里呢就到了它的侧花园了。侧花园呢，这里是放的设备房，我看这里好像这里应该是作为一个宠物养宠物的地方哦，是有一只宠物狗在里面。然后在这里做的是一片菜地，所以说花园呢，为什么很多朋友非要去买别墅呢？就是冲着花园来的，要的是这种有天有地，对吧？能种菜呀，然后你养一些宠物啊，确实是要方便一些。这个房子采光确实不错啊。当时业主选这个房子的时候呢，也考虑到这个朝向的问题，便于咱们种菜养花，所以说大家看一下，确实感觉还是非常舒服的啊。这里是它的后花园了，后花园呢基本上做的全部都是大面积的硬化，然后给小朋友这里做了一个篮球架，包括洗衣区啊，也是藏在那个角落。这是它整个花园的空间。其实它这个房子户型结构上最大的亮点啊，并不是说它是一个跃层，而是单层面积170个平方。咱们看过很多联排别墅、叠拼别墅，甚至于很多双拼别墅，它的单层面积都不可能给你做到170，能有个123就已经算是非常不错了。咱们今天看这个房子，足足有170个平方单层面积，这点非常不错啊。这里是咱们真正的入户门的位置，进来之后呢，这是给小朋友做了一个开放式的一个玩耍的空间吧。客厅呢是采用了大横厅的设计，然后落地式的2扇重型推拉门，出去之后就是咱们的花园。然后咱们先看它室内啊，它的1楼呢做了3个大套房，客厅采光是没有问题的，因为这个房子本身就是南北通透的，而且呢它又用了这种大面积的落地窗，所以说这个房子采光各方面没问题。然后这里咱们通过这里呢就可以下到咱们的负1楼还有负2楼过去，那里也有采光窗。这个房子通透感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啊。咱们现在看它这边第一个4卧套房，它正对着客厅的这里属于一个小的过道，过了以后这是卫生间，实际上这一层呢是可以做4个房间的。咱们现在呢这个小空间做了一个开放式的书房，然后从这里出去之后就到了咱们的后花园，然后这里才是真正的它第1间套房。这里这个房间呢其实不小啊，大家看一下，咱们放了床以后两侧啊还是有非常宽敞的空间的，然后大的采光窗也是对着咱们的后花园。这个房子隐私性其实也算是它的一个优势，因为它前后呢并没有说紧邻的那种邻居，对吧？别看它是一个洋房，但是呢它前后楼间距还是足够宽的。然后咱们来看这边这个套房，这个套房呢是儿童房，这个房间要稍微小一点，但是啊采光没问题。刚才我说的隐私性大家就看一下，对吧？那个楼的朝向呢跟咱们完全是是交错着的，所以说呢
它并不是说，哎，这里咱们旁边这里又有一栋楼正看咱们这边，所以说这个房子其实它的隐私性啊还是非常不错的啊。然后对面这里是真正的主卧的空间。现在呢大概是下午2、3点钟的时间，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这个采光啊，采光还是非常舒服的。这是卫生间，卫生间不大不小啊，这个房子单层面积大，但是卫生间倒是没有给留很大的空间。这是主卧，主卧这个采光大家看一下，下午咱们现在这个阳光洒进来，这个光影效果对吧，还是非常非常舒服的。单层面积大了就是有单层面积大的好处，3个房间再加一个开放式的书房对吧，再加上大横厅，这是它1楼的结构。负1楼啊还是咱们现在比较流行的设计啊，把餐厨区域全部都下沉下来了，这块设计不错啊。咱们先看一下这里，这是这个房子我觉得它设计上一个很大的亮点，它挖了一个足够我看了得有10几个平方啊大的这种下沉式的一个小庭院。然后这一侧呢它因为是可以全采光的，没有做任何封闭，所以说呢咱们这个负1楼采光这一块是做的还是非常好的。而且呢2、3面全部都是大的落地窗对吧，这一块是设计的它的一个亮点啊。而且地下室没有任何发霉受潮的地方，主要是这个采光天井啊实在是太大了。中西厨它是分割开的，中厨呢相对来说咱们这里有一个比较密闭一点的空间，这样的话呢如果是有油烟的话啊，咱们这里可以通过咱们这个采光天井可以排出去，这个设计还是不错。风格的话是属于这种简约风嘛。然后咱们再来看这边啊，空间大了就是有空间大的好处对吧，咱们看一下，除了独立的一个中厨空间，然后这里又是一个开放式的西厨，它这一块是餐厅，放个8人位的餐桌轻轻松松的，而且关键是咱们背后呢还有这个采光天井，然后整体的这个视觉观感我觉得还是非常舒服的啊。开放式的西厨对吧，你如果说单层面积小的话，哪有面积让你去，这不是浪费对吧。咱们来看这边啊，然后这里是咱们负2楼上方挑空的，这个空间呢实际上它用这种大的落地窗了以后啊，它其实起的作用是什么，就是增加通透感。你如果说咱们这里是一堵墙的话对吧，你又望不出去，下面呢又看不上来，它这个东西通透感要舒服，而且也能够把咱们1楼的这个负1楼的光线啊也能传递给一部分给到咱们这个下面的负2楼过去。它这个负1楼的还是做了一个房间的，这个房间呢我觉得它毕竟嘛是在地下室对吧，只有一个很小的，这里有一个采光窗可以作为通风使用，这个作为客串一个客房吧对吧，偶尔的话使用一下作为一个客房使用还是可以的。不过毕竟嘛上面已经有3个大套房了，正常来说大部分家庭已经是足够用了，这是它负1楼的一个结构。负2楼啊采光做的也非常不错，首先啊咱也是这个步行梯这里对吧，跟咱们这个采光天井也是这种大面积的落地窗，能够保证咱们整个地下室的这个采光，包括这里又有一个非常大的采光天井，而且我看了一下它侧面是有通风口的，所以说它这个地下室啊下来之后啊没有说感觉到这个什么发闷的或者受潮那种感觉啊，这个地下室当时处理的还是不错。空间呢还是非常足的，毕竟嘛单层面积有170来个平方，它这一块就给小朋友做了一个算是开放式的书房吧对吧，学习用的。然后咱们来看这边啊，它这个地下室啊层高呢要稍微低一些，实际上整个地下室你别看有2层，但实际上呢真正上正啊只有1层的空间，因为单层面积嘛有170来个平方，所以说咱们整个它这个地下室的空间还是非常宽敞的。这层虽然低了一点，但是呢人家业主本身就是把咱们这一层啊作为一个纯粹的这个休闲娱乐的空间，比如说这边吧健身房啊，然后这里有一个小储藏间对吧，然后咱们这个台球桌之类的，这个空间的话纯粹的就是给那个休闲娱乐。这里呢它做的是一个影音室，当然它没有分割啊，没有分割，这个东西可以给小朋友啊什么的在这儿看个投影啊之类的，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包括这里大家看一下啊，同样的也是咱们采光天井侧面这里也是留了左右的2个转角的这种
大玻璃，采光就舒服多了，对吧？其实这里我觉得，如果说做成能推拉的那种窗户，可能更好一些，这个空气这个通透的更舒服一些。然后这面它还有空间，这个单层面积大了就是舒服。然后它这里是做了一个室内的停车位，然后外面呢还有一个室外的停车位。然后咱们比如说，开车回家以后，侧面这里又是做的这个鞋帽间，然后里面呢同样的还是一个小的储藏间。咱们现在看这个房子，我觉得优势还是非常明显。首先呢，人家这个房子是赵母山，挨着光环是非常近的，光环的话是非常成熟的一个大型的商业中心了啊。这块周边的房子呢，价格都不菲，没办法啊，确实是方便，生活配套这些都是非常非常成熟的，而且又在这个赵母山。这个房子其实它最大的优势户型啊，就是单层面积大，170个平方，确实比咱们建的很多别墅单层面积都要大。你除了一些独栋别墅之外，大部分联排这些都是比不上它的单层面积。实际上，我觉得这种房子完全就可以把它定义成一个别墅就完了。你总比那种90来个平方那种单层面积的别墅，你住起来要舒服得多，对吧？那种的话，你每一层上来之后，很狭窄的小过道，勉勉强强给你挤了3个房间，对吧？比如说2楼的话，人家这个呢，直接170平的单层面积，每个空间呢，说白了就是奢侈，就是让你拿来浪费的，这是它的另外一个优势啊。还有就是花园，作为一个洋房来说，人家给你配了接近300平的花园，而且就咱们现在所看的这个后花园啊，这个假山锦里这个花园，足足花了60万来打造。所以说现在这个东西就是咱们直接拎包入住，然后就可以享受咱们这60万打造出来的花园。咱们看过很多别墅的花园啊，业主很偷懒，大面积的硬化，除了硬化，给你放点那个绿植之类的就完了。这个呢，这个花园确确实实，这个业主还是花精力去打造了啊。然后内部呢，还有一个，我觉得它的这个设计上啊，比如说这里，它这个采光天井确实是挖了不小，所以说它这个负1楼啊、负2楼采光通风这一块还是非常舒服的。咱们看了大部分别墅，它是搞不出这么大的采光天井的。你充其量有个1米宽，对吧？哪怕再长一点，弄一个那样的采光天井就不错了。人家这个，我觉得足足有2米半到3米宽的大采光天井，而且是全开放式的，上面做了一个遮阳棚。这样的话呢，它整个地下室这个通透性啊、采光这一块，就非常舒服。所以说这个户型设计上，我觉得没有多大问题。唯一的就是说，它的地下室呢是挑高的，然后呢它中间隔了一层，所以说呢就造成咱们负2层的层高要稍微低一点点。不过呢，负2层呢纯粹的就是休闲娱乐空间，对吧？咱们就不能再奢求大挑高了，对吧？负1楼其实还可以，餐厨区域的层高是没有问题的。你毕竟你这个负1楼你是白自己现交出来的嘛，对吧？是相当于白送的，咱们就不能做过多的奢求了啊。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房子你说挑毛病，我觉得就是贵了点，因为它呢是属于1号湖畔香港置地的修的房子，它这个小区里面不管是别墅啊、洋房啊，溢价都还是非常高的，人家有底气溢这个价，对吧？首先挨着光环，又在赵母山，然后小区品质呢，香港置地修的这个房子品质，我觉得在重庆来说啊，我到现在还没有说听过有那种就是说维权维的比较重的那种了，个别的你最多提意见，但是没有说像有的楼盘啊，大面积的业主去维权。在香港置地，我觉得修的房子里边，我还是没有听说过。小区园林这块打造的也不错，这是这个房子的优势吧，对吧？优势对应的就劣势就是贵，太贵了，380多平，384平的上征面积，然后业主现在报的是890万。